九日，唐·李白。今日云景好，水绿秋山明。斜湖浊流霞，千菊泛寒荣。地远松石古，风扬弦管清。窥觞照欢颜，独笑还自清。落帽醉山月，空歌怀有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今日景物格外的好，山峰松柏参天，江水涌流不息，水光与山色交相辉映。手携一壶流霞酒，采取这寒冷天气开放的菊花，细细欣赏。这里地处偏僻，怪石嶙峋，松树古远，微风吹来，响起松涛声，有如管弦齐鸣奏出的悦耳的乐声。酒杯中倒映着我欢乐的容颜，独自一个人喝酒，自得其乐。望着山月独自起舞高歌，任帽儿被舞风吹落，却不知道让我怀念的朋友都在哪里。